这是一场在上海滩绝无仅有的赛事，与洋人做局，无异于与虎谋皮。不是你砍什么伙计，我们是洋人，我知道我们长得很帅。这个小霸王他的本事杰克可不能小觑。臭不要脸，不是你个大 hero。 上海滩是个卧虎藏龙的地方。男人干大事就得有胆子。澎湖小霸王是吧，人生如戏。 Oh my dear， 全靠演技。和过去的人，我们来世再见。不是莽夫，你甜的吗？成不了气候。站住站住，我要是打不过跑不行，给我安排一下。这些草民可不是这么简单的，不出一个月我就能在上海滩成为一个响当当的大人。完美。黄子韬，叫你呢黄子韬，你快点，大伙等吃饭呢。